买了好多小挂件，都好可爱，一起来拆拆。先是个掌门狗，做的还行，掌门狗就怕做的丑，还看到一个小怕小夜灯，顺便带一个的心态，还可以蛮可爱的。开灯后有点趋黄，我想我应该不会开灯用。然后是满满一袋大耳狗的挂件包，属实装不了什么，单个挂件用真的可爱。圆墩墩的卡比，饱满的后脑勺，汉堡包，来一口汉堡，可爱的昏过去。还有个薯条，我们绝交吧。小企鹅，这个企鹅做的一般，便宜就算了，还在过圣诞的小羊，好软萌，一拖答辩，是我最近的状态，哈哈哈，真可爱，好好润。小羊肖恩还发现了几个迷你的掌门狗，可以用来递